我翻出我房子里面一堆微博能感应的东西，我全部都把它拿来了。来，各位，这些道具就是我们今天的一个测试对象啊。No sir， 我是什么叫干嘛呢？我们今天要延续上一节主题啊，因为上一集的话就像是正常开箱，让大家稍微了解一下这一代特色，还有一些光效的展示啊。所以呢，我们今天的话，我想要做个更深入的一个彻底考察，好不好？Decade 鲨鱼印章，我个人是非常好奇，这个到底可不可以触发变成音效？我们昨天不是有看那个小点，对不对？它是类似那种光感元件，所以我们今天理所当然会帮大家做个大型的一个感应测试，好不好？我翻出我房子里面一堆微博能感应的东西，我全部都把它拿来了。然后呢，第二点就是说呢，我想要把它做完全拆解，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看到更多细部内构设计啊。而且这是我也很好奇的点，就是如果把中间鲨鱼拿掉的话，里面会不会有一个 Decade 的脸啊？所以呢，我们今天就索性一次来帮大家测试看看。那我们先来第一阶段展示啊，我们今天要拿来刷的一个东西。来，各位，这些道具就是我们今天的一个测试对象啊。其实我后来想到一件事情，如果只算 DX 版的话，第一版应该是哆啦 A 梦这一代采用红外线这种光感元件进行一个设计啊。真的是完全忘记哆啦 A 梦是这样的设计，好不好？所以哆啦 A 梦啊，基本上我们今天会拿来测试一下。然后呢，除了哆啦 A 梦以外，本家系啊，还有Zero One的一个密钥，反正它可以感应嘛，那加减测。虽然它不是光感元件就是了。然后呢，再来是车票、电王，这个绝对不会少，好不好？然后呢，再来是欧智的刷刷球，虽然它也不是光感，但是呢，我想说加减拿来使用一下。本家系的话，基本上就这样。最重点是这一区，好不好？这一区的话，基本上就是非本家系的一些道具啊。我以我现在身边有东西拿来尝试看看啊，遥控器啊，超烈焰圣剑加农炮用的遥控器啊 ，Mega 手环，3台数码机，好不好？红外线相关的一个感应功能的数码机啊。所以呢，索性今天就拿这台测一下，好不好？已经算是够齐全了啊。第一个的话，我们现在测一下我们电王的一个车票，好不好？虽然不可能，但是毕竟算是每年的一个传统啊。这个带金，不管听你都觉得很帅。好，不可能，好吧，绝对不可能。所以呢，第一个电王车票失败。再换我们欧智的一个刷刷球。欧智这个，失败。欧智这个就然想都不用想了，这个绝对不可能啊！再换我个人觉得比较有机会的一个哆啦 A 梦啊，然后我们先测手环，然后等下测腰带。先把它开机，我发现这会有红光。手环那个光线我有对准好吗？基本上也是没有办法，好不好？但是呢，理论上来讲，红外线的接收器也不是这种规格啦。正常来说，接收红外线应该是这种规格才对，至少帮了一些人解决他的疑惑啊。所以呢，基本上我们的手环是没办法的。如果换腰带先生的一个本体嘞。好，各位，我们刚才对了非常久，好不好？所以呢，我们可以确定一件事情，就是这两个系统是完全不互通的。哆啦 A 梦算是我个人蛮大的疑问。再来的话，我们Zero One的一个道具啊，虽然Zero One的根本设计是采用磁力作为原理嘛，理论上这应该是没有办法触发这个啊。但是呢，我们还是稍微测一下。而且我看国外是有人让这个去反触发这个，所以呢，我们两边都测一下。好，不可能啊，不可能啊！有了，各位。虽然这样玩不知道意义在哪里，就是，但是呢，这个可以拿来触发这个，好不好？我们本家系的基本上完全测试完毕，好不好？0，完全没有一个是可以触发的。所以呢，我们现在就来测试看红外线系的大概长这样好了。来，第一个遥控器。遥控器的话，基本上是确定无法测到的，好吗？所以遥控器的话，失败。然后呢，再是我们超烈焰圣剑的一个遥控器啊，因为这个的话，基本上就是最明显的一个红外线设计啊。超烈焰圣剑遥控器确定失败，好不好？没有把它连到。再来换我们这个 Mega 进化的用一个手环呐，很怀念当年 Trita， 你知道吗？确
确定是没有办法，上面这边啊跟下面这边我全部都测了，好不好？基本上没有一个是 OK 的。来，各位，再来是换这个简易型的一个合体战争的一个数码机啊，我个人觉得里面最有机会的一台啊。基本上这个话也是没有办法的、啊，不管是它红外线接收头的那个头啊，红外线传输那个头啊，基本上都没有一个是可以触发到的，比较可惜一点啊。我本来想说，有没有机会这样传出去变成一个数码对战？结果没有办法。再来的话，我们大门大受用的一个数码机，这个的话也有带红外线功能，所以我们就稍微测试看看吧。OK， 基本上这个确定也是没有办法的，好不好？也是完全刷不到，所以呢，这个话也不用想了。好，各位，今天我们就将这个大致测试完毕啊。我个人觉得，基本上这个应该是没有大的音效的，我觉得啦。然后大家仔细看这次的说明书啊，这次的说明书基本上上面写的红外线啊，所以我个人觉得后面搭的那个应该真的是属于红外线发信器啊，它只能传出去，但是不能接收啊。但是我有一个疑惑点，就是说，如果你们仔细去看这一次他们官方影片，那个变声音效在喊的时候呢，我们印章也会产生光效，然后那个光效基本上也有跟着那个节奏，所以呢，又感觉好像音效从这一支跑出来的，这算是我个人比较挣扎的一个点啊。如果以我们刚才测试跟理论上来讲的话，音效可能是绑定在腰带身上的，就跟圣刃的感觉是差不多的啦。但是呢，腰带还没出来，我个人还是没有办法下定论就是了。所以呢，我们第一个点测试完毕啊，第二个点就是说呢，验证一下前面这边可不可以产生 DK 的脸，然后呢，后面那个发信器啊，我们再稍微再看得仔细一点。哦，它这个没有固定诶，这一次老实讲比我想象中还简单粗暴，我以为会拆解很麻烦，结果超简单诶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仔细看一下这个模块的一个部分啊，它这边就是电池槽嘛，然后下面的话就是一个发信器、扬声器。这次结构其实没有很复杂，老实讲。来，各位们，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它的红外线其实是有在发送的，基本上我们肉眼看不到，一定要相机才会看得到啊。所以到时候这一次很确定，这边的话就是属于发信的一个部分，而不是大概接收的一个功能啊。应该啦，这样子给大家看一下。我们拿这个遥控器给大家看哦，压的时候这边会发出信号啊。对吧？所以到时候这是发信功能啊，而不是接收功能啊，有没有？完全确定了啊！这个应该是没有搭载变声音效，变声音效应该是绑定在腰带身上。最后就将我们鲨鱼这一块给拿下来，好不好？看可不可以跑出个 DK 的脸啊！来啊！通通都被挖掉，好不好？你把鲨鱼这个图像拔掉之后，也不会跑出个 DK 的图像，所以呢，一定保证200%会再多出一个就是纯 DK 的脸的一个印章啊。如果你想要靠借由分离这个获得一个 DK 的脸，想都不用想，要 DK 的脸就等他们出真传说骑士套包啊。然后呢，最后一个点我要跟大家说一下，这边突然挖空一个洞啊，然后呢，我刚才把整个壳拆掉啊，这个洞也没有跟任何东西做联动，所以呢，这个没有意外，应该是 SG 相关的东西，好吧？本体为了要联动 SG 跑出的一个副产物，然后跑在 D 叉身上啦。因为这代没有任何的卡准嘛，也没有任何卡点，就会变成说 SG 没有办法触发，所以呢，就必须额外多出个卡点。然后那个卡点应该是会干扰到这个，所以这边才会多出这个凹洞啊，跟大家补充一下。好，各位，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 Kamen Rider Levi's 彻底考察，好吗？基本上我们考察出来几个点，就是说这个应该是没有搭载变声音效的，理论上来讲啊，最后的验证还是要等到腰带出来的时候。然后呢，还有第二点就是说，这个话居然没有办法复刻 DK 的脸在上面啊，因为呢，它这边真是疯狂的挖空，好吗？所以你把这整个拆掉也不会跑出一个 DK 的脸，所以差不多这两个结论跟大家讲一下。好，以上就是我们这次的 Kamen Rider Levi's 的一个开箱。如果喜欢，请帮我在 B 站每周末下架，拜拜。